小宝连话都不问。嗯，他那种大不顺。不信，要不杀杀你是不是？来，来来，是不是？不行，咱偷到杀的之前，让他让他写个评的。我不写。不管你死还是我死，不追究生死责任，咱俩都是不是？我不信你死不了。也不追究生死，你输了。没有，没有。你没有夸手之力，小姐妹妹写的，看大不？我这不行了，这个不是咱的，我承认不了。你那是你那是你那是那个宁宁的。我宁宁的，嗯，你那怎么贴的？你去看看。咱俩上面有字儿呢，配上，不用